他拉那个片儿干嘛去了？你找找那个片儿，这个放在哪儿？那你，我可以帮你搞定，我都得帮你做一个模，我现在都可以准备掉，给你做一个模，但是我必须还得问你那采取到我知道你的延伸率了以后，我先拿激光切，按照我的图切出来，放在上一压倍儿合适了。哎，我就按照这个尺寸去拉刀去。老大，因为你这个材料不一样，我拿出刀来按照我这种材质拉完了，放到这个模具里压合适，放拿你那种材质压就不合适，到时候你又找我了。因为我这个出现过很多很多这种问题了，所以说给谁家做模具。就拿谁家料片来给试，在我这试什么样，到你家就什么样，不会改变的。其实我看看是，你看这边来，这边。好好，我抓你。那就我就再给你开副膜，啊。找这。开。找这了。啊。肯定收钱啊，老大！啊，收多少钱我没给你细算，倒是。速度慢吧，看出动来的话。我跟你说的是实际情况，因为你这个刀，给你放在。这个刀花型深呢，你怎么不理解呢？是，这是我的失误，是我的失误。说，停，这边要到头了，快点！啊，我，你现在感觉这回质量怎么样？全都掉正行吗？我操！好保险。电上人再说的。